刚没有讲这个议程会用英文进行。Hello, this agenda is open source deep learning, and I'm going to tell you, I'm going to introduce you how I implement these architectures to compare with my references and my current research. I'm Ted Liu, and in the slide of this session is OSDL-0731. You can ask questions on Slido if you want. As I mentioned, I'm going to share you the re-implementation of these research, of these models, and I'm going to open source them. So this, I'm going to tell you how I do it and the process and how I open source and promote it. I'm currently a 14-year-old student in New Taipei City. I'm a GovZero community contributor and also the founder and data engineer of TOEDU. I'm also doing research on medical image, as the host mentioned. I'm currently doing the multiple sclerosis research. In the beginning, I'm just a model user. I use all those models that other people has created. But now I'm doing this model contributing. My current research, as I mentioned, is the multiple sclerosis segmentation. As you can see here, this MRI is about brain, and you can see the red parts are actually its lesions, which is the multiple sclerosis lesion. And my task, my research, is to do the analysis to them and find out where these lesions are with training. In this research, I use CNN, and it's kind of hard to compare with other research, since other research, they don't really have their source code on the GitHub or some websites. They don't have it published. So in this case, if I want to compare with those research, it's kind of complicated and difficult. I have to ask if the author wants to provide me the source code, or I have to ask if anyone has done that before. But in fact, actually, I could do it in another way, which is I could do it on my own without relying on other people's re-implementation. So I have to understand the model before I start to re-implement them. Here, we've got this UNet and the nested UNet. Those two are the most famous models of segmentation, right? So the UNet, it is it's convolution and some max pool in this model. And actually it has more complicated structure, but I'm not going to introduce it here. I'm going to tell you how I did it. So I have to do the model implementation after I understand it. So as I mentioned, you have to understand the architecture to understand how it's working. And then you have to re-implement it with your code. I'm going to introduce you how to re-implement it later in the next section. After I re-implement them, I would try to optimize the code to make it into the best situation so that every part of this model is correct. It fits the original research. So then I just open source it on GitHub, because as I optimized it, I wanted it to be shared. And also it's a part of open source contribution. So here you can see these two are nested unit and unit segmentation. Those two are published and they're on GitHub. Right, so below those two, you can see that they're also on GitHub, but in fact, they're private because there are some data that others provided me. So sometimes I store it as like a data storage. Yeah. But if they has authorized, maybe I will publish it or share it, open source it, depends. Here, I'm going to tell you how I do the re-implementation. First of all, you have to understand the architecture diagrams and papers. I think I just showed the UNet and the UNet++ architecture in the paper. And those papers, sometimes they don't include their original architecture. So you have to see if others have the more understandable architecture in their papers. So after you understand the architecture in those journals, you can just start doing your own diagram. Because, let me get back. You can see this nested UNet, which is the right bottom, it looks kind of complicated, like a baseball mat or something. So it's hard to understand what it's doing. So you have to see its progress, the process diagram. So you have to understand how it's like how it's done from step one to step seven, right? So after you've done that, you can start do the MVP. What is MVP? Minimum valuable product.
So this MVP, with this MVP, you can do a bit, original pipeline, the draft of the pipeline. You can understand how it's working. Maybe in the beginning, you'll give it some fake data, like from 1 pixel times 1 pixel, or maybe just 100 times 100 pixels picture to train. Now I'm talking about computer vision in this part. So with this computer vision, with this pipeline, you can actually start to check if it's correct. So starting from this, you're doing re-implementation. Then you can do the parameters and data. You can put in the real parameters to modify, like the last function, for example, atom, atograd, and etc. And for data, you can start from every size of the image, of the input data. For example, you've got, maybe in the beginning, you just give it 50 times 50 pixels of image, and maybe you don't have it that many layers or channels, then you just have to give it the real data, so you have to modify the whole code before you start doing this parameters and data. And the last step is to do the verification. You have to verify if your training, or let's say the trained model, is 100% same, or not really 100%, like the accuracy will depends on your data and how you train the machine and CUDA cores. You just have to verify it. So you can verify it with the paper, the journal's result, because they will have their training result and testing results on it. You can see if the loss and the IOU, die score, etc., if they are all pretty much similar. In this case, it depends on what technique you're using. For example, detection or segmentation. These two have big differences on the accuracy. These accuracies, maybe, for example, for segmentation, they got 0.9 and it got 0.7. It's actually acceptable because in segmentation, the learning method is kind of more different. So you will have to understand how it works before you get how it's working, how its difference is. And for detection, maybe today it's 0.97, right? And for it's an example, yeah. So for today, if you re-implemented one and you got 0.95, those 0.2 is still acceptable. But when it comes to, as I mentioned, 0.9 and 0.7, those two accuracies, it's not acceptable because its learning method is kind of strict. So this difference is not acceptable. After verifying, you can start compare it to your current method. For example, like what I'm doing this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development. So after I finish this, my model building, I can compare with this model. I've done UNET, UNET++, and MaskRCNN. Those will let me do better in my research, so I can compare with them and improve with these statistics. What I learned after doing this re-implementation, I get the model re-implementing experience so that I can know how to re-implement a model. Also, I can get to approach open source AI, like what I'm attending today. I'm currently giving this speech right now, so that's how I approach this field. Also, I can contribute it, or let's say help my personal research. My personal research, as I mentioned, is in MS, and I'm going to compare with those models I re-implemented, so I can see the performance and how good my model is. Last, you have to get used to different methods. For example, those, I have to get back again, I should edit this. So in nested unit and unit segmentation, I tried two different structures of this model training. Actually, I can show it later, so I guess it will be easier to understand. So those two, they have different parameters, different structures, and different techniques. So you can get used to all those techniques, all those methods, with this kind of training. Future work will be to re-implement more models to share and publish to everyone, so that everyone can use these models. They don't have to build the wheel on their own. Also, I can open source my personal design models as far as I publish them in journals or academic papers. And get more stars is on GitHub, because my GitHub, I have, I think, 3 or 4 different projects, different repositories about the open source deep learning. And I still only got like 3 stars, so which is kind of sad. Maybe I should give
I'll give my GitHub later, so maybe if you're interested, you can give me some stars. That would be basically the main part of this slide. I'll tell more about the additional information so later. Yeah, so you can contact me with those methods, and the Slido is over there, and the QR code is my GitHub. Please give me stars, or I'll, yeah, I mean, it's kind of embarrassing that you open source everything and no one gives you stars. I mean, it's still good, because sometimes when you see someone fork you, you're gonna just get so high. So you can ask me any questions later after I finish this additional information. And yeah, give me a second. I'm going to show this GitHub I just mentioned. All right, so as I mentioned, Unit and Mask are CNN. Sorry, Unit and Unit++. This is my GitHub. So if you see any interested projects, you can I can get back to that page so you can give me stars again. Yeah. That's time for my GitHub. So this is nested unit. For example, I've got this train. This time, I should share the usage. So in the usage is, sorry, I saw someone getting front. I should zoom in. So train, and then you can see a lot of arguments and a lot of parameters. These parameters will make my model more customized. And usually, if you don't write it as a parameter, you have to write it on your own in the functions of the model. So in this case, I have all those like default and the usable those parameters. And here, as I mentioned, I've got a unit as well. This unit was my first re-implemented model. And the train, you can actually see, oh, by the way, I don't even have a readme in that repository. I should add it later. So the only difference from train and from this unit and nested unit is that in this unit I've got this TQDM, so I can show it as a progress bar that I didn't have to wait for like 1,000 years to see if my model is training normally. And yeah, these are pretty much the big differences. And also, if you come here, you will see these architectures are different. The ways I re-implement architectures. Actually, I named different as well. So in model.py, you can see I give it a double convolution, and then convolution these, you'll get two convolutions in this function, so I named as double convolution. And then in unit, you will call it once again and again. So in nested unit, this architecture is VGG block, and I will put it back into unit, but in this case, I put the forward inside the VGG block. So these are really different, and in fact, those models are all re-implementable, except that they are like GPT-3 if you don't have an affordable machine, because GPT-3 takes a lot of resources of training. So what I'm telling you is that this re-implementation of open source deep learning, it's not that hard. It's like you just have to try to understand. And also you can see some, let me take a look. So here, for example, let me say faster or CNN. I think there's a faster, right? I forgot to, all GitHub. Yeah, you can see many people re-implemented it, and you can see how others re-implemented it in like MATLAB, PyTorch, TensorFlow. You can see how others do it. Then you can try to write it in your own way, and you'll get your own re-implementation style of the code. I guess that will be it for this speech, and I need stars. So basically, this is my sharing. And later, if you don't have questions right now, or you thought about questions later, you can find me in the second floor of this building at the TOEDU booth. I will basically be there. Yeah. So that would be it. And here, you've got the Slido. And thank you. Ask me questions if you want.现在其实是有
像 papers with code， 他们就是最多这个部分。papers with code， 我记得他们也有做很多之类的，可是有一些古典的模型你没办法做的太，像什么 ，YOLO 他们有时候都是后面出来才会有 code， 像 YOLO V3 他们就没有，他们的 code 就没有跟着 paper 一起出来，他们是过一阵子才出来的，所以在这上面，如果我自己先 re-implement 出来，其实可以让整个流程更快，加上也有时候他们的模型有更新，它可能更新但一样的名字，那这部分也是需要做调整。那 papers with code 其实真的蛮好用的。做的是对的话，其实我刚刚这边说的，哪里？这里，就是 process 这边如果出错的话，其实你就会发现是错的。但是最主要应该是在 parameters 这边，这个参数跟资料输入进去，如果它出现 shape error 或是就是它如果要是报错的话，基本上这些就是你就可以知道它有没有错。但是如果这部分还是正常执行，或是都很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话，那就是最后这个数据的部分，因为你同样一个 method 同样一个资料你丢进去，基本上会是一样的数的这个结果，所以这部分是一个检查的点。但是资料前处理部分，如果就是它有做前处理，那你这边前处理也要先处理好。谢谢。是。我可以请你再说一次吗？自己定义，你是说在验证方面？是因为其实比方说 UNet 之后医学影像是很多，可是到 Mask RCN 上面可能就不多了，更何况还要聚焦到病上面，所以这方面如果你要验证的话，就是有时候会需要 re-implement， 就是因为它应用不同，那我要把它执行在这上面，所以就需要去做一个调整。就是可能参数这部分要调整，可是它写死，那你就没办法做调整，或是它有时候权重这部分要就是调整，都是参数，不是调整模型本身。它的模型本身的学习架构是一样的，这样子你在调整你的这个参数的部分，才不会造成失真，但是又可以保持一样的结果。但是还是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如果你这个模型它你是自己手刻。像我刚这样 re-implementation， 只能作为一些比较，然后你可能还是要找到它原 paper 在这个用途上，因为如果你发表的话，基本上都会被说，那你有什么依据说你没有对这个资料或数据做手，就是做对它的 model 你没有做对它不利的参数调整？谢谢。目前遇到的，曾经遇过的是那个 nested unit， 就是巢状 unit。最主要是它的那个 activation function， 它没有特别提它使用的依据，所以我在使用上有时候想说，那这个另外一个 activation function 明明就比它好，为什么一定要用它？而且它 activation function 它不只没有说它使用的依据，它也没有说它使用什么样的 activation function。所以这部分其实就是要看之后别人一样用他的 paper 去看他们怎么引用，他们怎么说明。但是如果他真的就是没有人 re-implement 的话，那可能就是要就是做消融实验去判断哪一个是跟他的模型相符合的 method， 就是依照结果来判断。谢谢。根据我研究中会比较到的对象，像是刚刚那两个
还有提到 master scene 这三个，就是他们都是做影像分割，那做影像分割就是跟我的研究是有相符合的，但是如果没有特别用途的话，我会建议先从物件辨识跟侦测这部分去着手做 re-implementation， 因为它是相对比较简单的。然后 deep learning 的这个 model detect 的这个 object detection 可能不是最简单的，通常是 machine learning， 就是如果刚开始要就是想要用 re-implementation 来学习的话，其实先做 machine learning 的一些纯数学方式的 re-implementation 会比较快，然后之后再来去进到一些有做真正学习的部分。一些是延续一下刚刚的问题，那你说那个人家是训练那部分，那他没有提到 integration 方面的部分，那你可能就选择来用嘛，那来用的话可能会比较好，也可能比较差，是那万一比较差，然后又做不到他 paper 所提到的那个的话，那这时候你会这时候我就不会拿它来比较，因为既然它没有提出的话，那就是我可能就是自己做一个实验才会做，就是如果它应该怎么讲，它如果没有这样子的说明，那我可能就不会把它放进我的研究来做比较，可能就是自己判断或是口说的时候可以说明，但是就是不要在 paper 中去特别提到，因为如果在 paper 中写，他们可能就会想说，哎，他没有写 activation function， 你怎么去做 re-implementation？所以这部分可能就是会避免写进 paper， 但是可以在口头报告或是在就是自己可以确认是有没有比他好这样。因为他如果没有写的话，我们做效用实验只是评估，哎，这个很有可能是他的 method， 不一定是真正是他的 method， 大概是这样。谢谢。是。目前是没有，因为目前就是依照这个用途下可能会结果比较好的去做一个re-implementation， 但是如果未来发现，哎，这些好像都可以，都值得去做 re-implementation 的话，可能就会全部把它复刻，然后可能集中在一个 repository， 或是把现有的这三个也都把它放进 repository， 就是把它整理起来。那可是像他那个做法的话，就是他会把它放在同一个执行的 code， 然后它可以透过参数直接调。那这部分可能就是要做一个整理，让他们所有的 code style 是一样的。因为像我刚刚说的那两个的部分 code style 就不一样，因为那是第一跟第三做 re-implementation 的 model， 所以这部分就是要去让他们的 style 是一致的，他们的 format 是一致。就这样回答问题吗？是，他们最主要是根据其他已经有就是主流的 method， 因为主流的 method 其实就有很多人会去做复刻了，所以这些主流模型他们就是把所有复刻的 method 把它作为一个统整，但它并不是自己再重新复刻一遍。对，它是一个拿星星的好方法。是。是一个朝向拿星星的方法。谢谢。那还有任何相关的问题吗？我忘记看 slide 了，没有。我有点好奇，因为现在你才14岁嘛。学习的流程是
长成这个样子。就是之前我开始做研究是因为做科展，然后做科展就虽然很多人他们的格式都是不严谨的，不管是引用还是他们的这就是写作格式这部分，他们很多是不严谨，可是其实这部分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严谨度，书面的严谨度可以影响这篇 paper， 可以呈现这篇 paper 的那个作者的熟悉度。所以那时候就是指导的老师或是教授，他们就有提到，paper 要多看，然后要了解它里面的，就是你要去理解，而不是就是看过去而已。对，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去熟悉看 paper 的部分。然后后面就是因为有时候看到有兴趣的题目或是主题，就会去找几篇 paper 来稍微研究一下。像 LXIV 上面就有很多这种 model 的那个 paper， 就可以上去看一下。然后刚刚提到的第二个问题是，看 diagram， 就是最主要是因为之前要引用他的那个他的 architecture， 然后就要把它抓进来的时候，就会想说，那这个会不会是 re-implementation 的最好，就是刚开始的一个方法这样。然后就，真的是因为我刚开始 re-implement 完 unit 之后，发现其实很耗时间，我要自己去重新就是全部理解一遍，从他的文字去分离出他的方法，所以后面就是直接从他的 diagram 去看，大概是这样。谢谢。因为像有时候 diagram 之间，他并不会去写那么细，像是 load function， 是他的optimizer 是用什么？是。对，那这个过程，如果你遇到没有写的 paper， 他论文内容也没写，他 diagram 没画，你要怎么去 try 出正确的那一个 optimizer 或他的function？ 因为他可能会有你随便 try 错，你可能。是，所以这部分就是，就是如果 paper 也没写的话，就是要去试，对。如果看其他 paper 也没有写的话，就是去看他的那个，就是自己用效用时间去确认一遍。因为有时候一直不一样的 function， 可能就会让分数有3到5分，甚至影响，但是在自然处理会最大差应该是 optimizer， 因为 optimizer 它像 Adam 的话，如果一般是以 Adam 去做的话，它的 loss 差不多会落在零点，就它都在一以下。可是如果你用 Adagram， 它就会飙上去，甚至有飙到百位数的，就三位数的百位数。对。那就像你用 Python 去做，你其实很多时候你 call 它的 unlinear 或者纯粹 call 它 linear， 它背后用的数学还是不一样的。是。是，原件，之前我是有，就是我在开始碰 deep learning 之前，我有先看现代跟那个 vector calculus， 然后看完之后才开始去了解它的那个 function 跟它怎么执行，所以其实可以先找。如果他 paper 里面有他的那个 function 的定义，就可以去拿直接依照那个去使用。但是如果没有的话，就是可能要去看他，对，就是选就一样，就是效用时间去测试，对，就是要有。对，但是如果他有写，就可以去确认他的定义是什么样的意义，然后就知道他是做什么的。是他，教授他本身是做，就是他是做 AI 的。那他懂，他会写像是像比较新的 code 这样。是。所以就是你的标题也是可以去请教。是他被我骚扰很多年了。对，就是也是有好的 mentor 这样。是。蛮好的。谢谢。新 model
速度是出的速度是快的吗？还是大家其实都是背着那几个大柱，然后去小改一些东西，还有新的方向？基本上都是 based on， 因为其实现在最多变化的还是Unit 什么 Unit 加加，然后什么就是各种 Unit 都有，所以因为它是第一个最轻量的 model 去得到那个，甚至是哪一个什么 CV， 对，就是它是第一个那么轻的模型去拿到，还有那么少的资料去拿到一个这样子的奖项，所以后面大家都用沿用 Unit 的那个 architecture 去进行修改，那。最多的确实还是这些，然后它更新的速度还是非常慢，因为 segmentation 这部分其实他们就觉得，哎，那我旧的其实继续用就好，不需要特别去做提升。可是如果比较细微的，那它就没办法做到很好。所以以你来说是好，一部分好处是在因为你已经把这个fundamental 的 feature 很熟了，所以它后面新的对你来说是更快。算是。蛮有趣的，谢谢。谢谢。谢谢。多数作者不太喜欢回这种事情，嗯，他们对，他们就是他们一开始不愿意上放 source code 的时候，我们在我们看来可能就有一点点。source code 在全 data 或者是这些反应的不一样情况下，你会就算同一个作者，他也不一定劝两次也不可能劝出一样的东西。对，就是而且一般来讲，实验应该是很多次重复的。对，所以真的蛮酷的。可以问一下，你现在像算是还在念国中还是高中？我现在是升国三。这样的话不会很累，就是靠那个业余的时间、课余的时间那种。对。那你家设备应该不错。没有。基本上很硬。都用那个云端上去做。谢嗨，你这边听到我声音吗？
听得到我声音吗？嗨，有的。OK OK， 好。那我们等一下还是以 Slido 为主，然后会就可以直接看 Slido 的画面。那如果 Slido 没有问题的话，可能比较多会众还是习惯现场直接问，那就会由我来复述他们的问题这样子。好，没问题。好，然后我先来确认一下您的影片的部分。大家好，欢迎来到这场议程。今天的主题是使用 Snorkel 征服你的资料。那我是讲者 Eason， 我先来自我介绍一下。那我的名字叫陈医生。OK， 你这样看到影片吗？那我现在在师大读学习科学学士，可以五年级，同时也在一个区块链的新创 CoHeart 担任研发。那这个影片应该就是，同时也继续在学校就是正确的嘛，对不对？研究，因为我很喜欢做研究。是的。OK， 好，那我们就先测到这边，然后我们就待会时间到，我就会开始去放您的影片，就稍微简介一下放您的影片。用 Snorkel 来做自然语言。好，谢谢你。好，谢谢。大家好，欢迎来到这场议程。今天的主题是使用 Snorkel 征服你的资料。那我是讲者 Eason， 我先来自我介绍一下。那我的名字叫陈医生，你可以叫我 Eason。那我现在在师。这不好意思，就借用一下哦。切个。好，没问题了。好，大家好，欢迎来到 Open Source AI 的议程。那我是议程主持人 Beauty。那现在这一场议程是要我们的一个远距议程。那做过 ML 或是 AI 的人都知道，做这样子的一个题目最困难的事情，向来都是资料收集和标注。那从过去人工标注到现在发展出来的半监督或是弱监督的资料标注方法。
那本场议程讲者 Eason 将分享使用开源套件 Snorkel 进行文字资料处理与标注的方法，同时透过多个实作范例讨论资料增幅对 AI 研究利与弊。那本议程为远距议程，问题可以打在我们的 HackMD 的 Slido 上面。那讲者目前在线上，待会会大家为大家进行一个 Live Q&A。那我们就开始播放影片。大家好，欢迎来到这场议程。今天的主题是使用 Snorkel 征服你的资料。那我是讲者 Eason， 我先来自我介绍一下。那我的名字叫陈宜生，你可以叫我 Eason。那我现在在师大读学习科学学士班的五年级，同时也在一个区块链的新创 Cohort 担任研发。那我同时也继续在学校，就是保留学籍做研究，因为我很喜欢做研究，这个研发狂热分子。那我最近的研究都跟自然语言处理有关，所以呢，我也用了一个套件叫 Snorkel。那我今天就要来跟你分享，用 Snorkel 来做自然语言的资料处理。对，好，那今天呢，我们会先来介绍 Snorkel， 然后呢，介绍它的用它来做资料集的创建，还有用 Snorkel 去做资料的增幅，然后再来讲一下资料增幅的一些注意事项，还有有人发现资料增幅反而有不好的效果。好，那因为我今天录影的时候是在一个宿舍录，所以可能回音比较大，那品质比较不好。那所以如果你中间有任何问题，就请你留言，那我会看，然后最后可以一起去做回应，然后我们可以继续做讨论。好，好，那就让我们开始吧。首先先来讲讲 Snorkel。Snorkel 这个字在英文，它其实是那个我们浮潜用的呼吸管的意思，就如同图中你所看到的这个东西一样。那这个套件的名称就叫做 Snorkel， 你可以直接透过 Python 的套件把它安装进来。那在 Snorkel， 它这个套件开发的宗旨是认为说，要打造一个成功的 AI， 最关键的事情并不是你的模型选择，或你使用的演算法，或你的设计架构，最重要的其实是你用了什么样的资料去完成训练你的 AI。所以 Snorkel 是一个关于 data 的一个架构，那它可以帮助你来处理你的大数据。因为像现在这个世界，我们到处都有大数据，那动不动就几千万笔、亿笔，那这些大量的数据其实很难去做后续的处理，那 Snorkel 就可以帮上忙。那 Snorkel 它的 slogan 就它的宗旨就是要你用程式的方式去打造你的训练资料，让你可以不用一个一个的去处理。那具体来说呢，就是在创建资料集的时候，传统来讲你都是用人工的方式去一个一个的创标资料。那在 Snorkel 呢，它就可以帮助你说，你只要标一部分的资料，那 Snorkel 就会自动帮你把剩下的资料透过你已经标记的资料做参考，把它标记出来。那更甚者是 Snorkel， 它可以透过 weak labeling 的方式，让你只要写好资料的规则，你甚至不用人工的去标资料，它就可以帮你把资料都标记出来。那这就是它厉害的地方。那就先让我们来讲一下 weak labeling， 那再带回到前面的部分。weak labeling 呢，它就是在我们标资料的时候，如果要人工标记，但是你就没有人力资源可以完成资料标记的时候呢，那 Snorkel 就可以使用 weak labeling 直接帮你做标记。那就是 weak labeling 简单来说，就是在你标记的时候，它会写脚本，就是它也会写一些规则来做标记。那这些标记它其实很弱，就是它的准确率可能很低很低，就是可能只有 0.6 这样，那就是很糟的标记。但是你只要做了够多的标记，就算你的标记一个标记它很弱很弱，但是如果你有很多很多个很弱的标记，那它就会达到一定的覆盖率，并且能够有很好的表现。那就像我们用 random forest 的时候，它其实每一棵树决策树每一棵树它都很弱，但是它你把每个树集中在一起都全部汇整在一起之后，它就可以变成一个很强的预测模型。那 weak labeling 也是类似的效果，就是你对每个 label你下的那些 label 的规则，它可能很弱，但是你如果有足够的 weak labeling 的那个指标，它们可以汇整在一起的话，那它就可以做成一个很强的标记。这是 Snorkel 的宗旨。那他们就有发了一篇 paper 来说明要如何达到这件事。那我会作为这个 paper 做一些简单的摘要。
就是简单来说，一般来讲，就是一专家可能可以标出一部分的资料，就他可以透过规则去识别出这些资料他们有的一些特征，共同的特征，那他们就会把这些特征写成一系列的规则。那 Snorkel 呢，就可以再根据这个规则，就是把后续其他资料集里剩余的资料做标记，那就可以涵盖到资料集里面很大部分的资料，那可以达到很棒的效果。好，那举例来讲，就是如果我们用一个 span 的 dataset， 就是它是专，就是如果有人是来 span 你的资料，就是他来滥发讯息。就假设我们有一个 YouTube 影片，然后他在下面乱留言，像这边就留言什么叉叉叉娱乐城限时特价，或者是要你去看他的影片，就这个留言是跟这个影片没有关的，那他就会被归类为 spam。那如果是正常的留言，就会像是这个时间点，然后这个猫很可爱啊，或者是他对这个影片有所评论这样，那就是一个正常的评论。对，那Snorkel 就可以透过这些规则 去想办法找出 spam 的资料。对，那就是我们可以看这些 spam 的留言，它基本上都会有一些共同的规则，就像是如果是 spam 的留言，它就会讲到特价，讲到投资，那讲到有放一个超链接，或者是要你去 check out 什么东西，就是要你去看什么东西，或要你去订阅它的频道这样。那这些规则就可以被我们所发现，那就可以在 Snorkel 中被利用。那具体来说，就是我们会写一个 labeling function， 就如图中所示，就是我们引入 Snorkel 的 labeling function， 然后把它用个装饰符标起来。那就只要在检查的时候看这个文字，我们输入的文字是不是有符合这个规则。那如果符合的话，就可以回应它是 spent， 那不然就是我们不知道 absent， 就是不知道这样。那就可以，像这边就是我们在检查它有没有 check 这个字在里面，或者它有没有超连接在里面。那这个每一个其实都很弱，因为就是传统的留言，就算它是正常的留言，它可能也会有 check 或者是超连接在里面。但是如果很多个规则放在一起，并且对这个留言都成立的话，那我们在 Snorkel 它就会认为说，这边有足够多的弱标题认为这个留言是 spam， 那它真的很可能就是 spam。就是他会把所有的 weak label 汇整在一起，那变成一个比较强的 label。对，那在这边完成这个演算法之后，我们还可以透过 Snorkel 快速的去看你现在定下的规则到底涵盖了多少的留言。对，那像这边我们就可以去看说，它现在涵盖了可能所有有 check 的包含了 25.8%， 然后就可以画图去看说我到底有多少成分是已经有被包含到，他们又有多少的重叠这样。好，那除此之外，这个 labeling function 它也可以用 regress 或者是 ML 的 model 去做标记，那就可以做到更复杂的东西，像是如果你可以看说这边有你要你投资什么东西啊，或者是你的模型预测它的这个门槛大于 0.3， 那它就是 spam 这样，那你就可以做到更复杂的标记，那甚至也可以直接整合一些回归或决策树的模型在弱标记里面来让你做汇总。那最后呢，就会有每一个 label 都会出现，那你就可以看 Snorkel 会帮你整理出它的涵盖率，然后它们有多少的重叠，然后跟其他的指标有多少的是冲突的。就他会帮你全部都整理出来，那这就是一个很棒的工具，这样。然后呢，最后他会用一个函式，是在他的文件上写叫 Snorkel Labeling Label Model， 那他会帮你去看，就是这些东西他要怎么整合在一起。那他这个整合的过程就牵涉到他使用了几率，他假设就是前面这边每一个 label function 它都是独立的。那在独立的情况下，他就去看怎么样的整合才可以让他们的冲突是最小，然后呢是可以有就是最合理几率是最高的这个涵盖率这样。好，那这边就是他会用这个函式去做汇整。好，那更多的话你可以去看 Snorkel 的官方文件，就他的官方文件会讲到说他怎么用这个前面提到的这些功能去完成一个data labeling 的过程。那在这边因为后面还有内容，就先不做赘述。
那接下来我们刚刚讲到的就是用 weak labeling 来开 dataset。那其实，在传统来讲，我们还是多多少少会有一些人可以去做资料集的标记。那就像是我们可以用 crowdsourcing 的方式，像众包，就我们现在每次要去验证证明自己是真实的人类的时候 ，Google 就会要我们去那个辨识一下这里面到底有没有飞机啊，或者是有没有火车啊之类的。那这其实也是一种 crowdsourcing。就是把这些资料都包出来给我们去做验证。那在这个过程中呢，它的好处是它的准确度非常的高，但它的缺点就是很容易有矛盾的标记，像有时候就会故意去骗 Google 演算法说，哦没有，我觉得那个火车是飞机这样，然后它还是会给我过，因为它是要跟我要资料，它这个只是没有真的要辨识我是不是真人的。那这就会有矛盾的标记，或者是可能有的资料完全没有人去标记到，就是可能演算法分配不均衡，所以可能有五成的资料很多人标，那剩下的五成资料没有人去做标记。对，那 Snorkel 呢，它可以去把每个使用者的标记去视为一个标记函数，那去做投票，然后去做降噪，那再去做整合。对，那整合之后呢，它可以再透过一系列的那个方法去类推到其他的函数上，那这个类推等一下会再说明。对，那我们现在讲一下 Golden and Silver Dataset 的定义，就是在研究上我们会有金资料集跟银资料集。那金就比较宝贵，就是很宝贵的一种金属。那所以它其实 Golden Dataset 就是这我们人工标记出来的资料，是最宝贵的资料。那之后呢，我们也会用这样 golden dataset 去创造一个 silver dataset， 那就是用演算法标记。那套用在众包上 ，golden dataset 可能就是那些众包的伙伴们标记出来的资料，那 silver dataset 就会是我们在用其他的套件或演算法去从 golden dataset 类推，像我们用 Snorkel 去把 golden dataset 的资料类推到其他剩余的资料上，那这边就会有 silver 的 dataset 出现。那用 Snorkel 去生成 Silver 的 dataset， 就是它会把每个人的人工标记视为一个标记函数。那假设我这边有十个人，那这十个人就会是十个标记函数。那它会像我们前面显示的一样，它会去算它的涵盖率，会算它们的重叠，然后还有算它们的冲突，那还会算出它们总共涵盖了多少的资料，这样。对，那之后呢，它也会再用。就是前面提到的那个函数去做那个汇整，那这个函数它汇整之后呢，你可以选一个功能，就是它会让你去帮你去类推，就是透过你既有的资料，那它有一些那个机器学习模型在后面，你可以先去类推出剩余没有被包含到的资料，它就会帮你推测它的 label 到底是什么，那就会让你可以有完整的涵盖，然后呢。就可以去做一个模型的训练，这样。好，那接下来是资料增幅，喝点水。好，那资料增幅，我现在讲一下它的英文叫做 data augmentation， 那就是我们每个资料都会频繁的去训练，在每一个 approach 都会再重复的读一次，然后再练一次。那这个其实就我们会不断的练到重复的资料，那就有人想说，为什么我们不去，就是把重复的资料去想办法让它再变得更丰富一点？就既有的资料，我们假设是自然语言文本，那它可能或一句话，那我可以用同义字把它在这一句话里面让它变两句话，然后把这两句话都送到模型去训练，那这样也许模型就可以有更广的见识。那所以它就是会把资料新增一些变音，然后让这些变音再让它变得更漂亮，然后让它变得更完整，就可以有更广的效果。对，那举例来说，就是假设我一句话，就是说 I hope to know this awesome tool earlier， 那它这每我用红色标起来的字，就是它可以去用同义字去做替换，那替换之后呢，它这个意思其实是不会有太大的改变，那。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情况去做资料增幅，就是假设在这边 I hope， 那它可以就换成 wish 或 want， 那 no 可以换成 learn 或 notice， 那后面也是，那它这个换的过程就可以达到
一个就是可能一句可以变三句，然后这边又可以变三句，又可以变三句，那可能就三的三次方，然后再乘二，那就可以有很多很多很多的资料，就可能一句话就可以变成很多句话。那这就是一种资料征服的范例。那 Snorkel 对于 NLP 的资料征服有提供非常友善的教学跟资源，那你就可以用 Snorkel 把你的资料量大幅的提高。是，那就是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范例程式嘛，就是 Snorkel 它是怎么去跑的，就是它会使用一个套件叫 NLTK， 那它可以去用它的 WordNet 去找出它的相就是同义词。那如果有找到这个同义词的话，那这边的还是做法就是，他如果找到这个字的同义词，那就去把这个同义词回传并且做替换。好，那这样子的结果就是呢，他可以再用一个 Snorkel 的函数叫 transformation function， 那他就可以去把你把每一段，假设我有句一个句子，那他就可以帮你把这个句子去做词就是同义词的转换，就把它这个句子每一个字有可能的同义词都给它换掉，然后呢，帮你把一个句子可以生成出好几个句子出来。那它也会让你去指定说你要换的词性要是一样的。那这样子换完之后呢，你就可以透过 Snorkel 来达到资料征服。那它给的范例上就是你可以从一句话，然后就可以，可能本来只有一千笔资料，那可以变成好几千笔，甚至几万笔。那就可以有更多的资料去训练，那在它的结果上就会发现说你的准确度提高，那你模型的那个类推能力也提高了，这样。好，那这边就是资料征服的部分，那这个范例都在它的官网上，就它有一个官方文件可以去看，那可以有更完整的认识。那最后呢，我们再来稍微讲一下，就是我刚刚讲到资料征服，就是可能从一有限的资料，我们可以透过替换同义词啊，然后呢，就是让它变得更多更多。但是就也有人对这个方法提出质疑，就是说，那这个资料征服它是真的有帮助吗？还是它其实会导致模型的效果降低？对，那就是有 Google 这边有发了一篇论文，就是讲说，就是我们把就他们把资料的那个他觉得资料的重复的东西太多，他把它去重复化 deduplicating， 然后结果发现说模型的表现反而变好。那因为我们刚刚讲资料征服，那我就想说这个也可以顺便提一下，那让大家有一个均衡的观点。那这篇论文它的重点就是他们就是创造了一个工具去把那个资料可以去重复化，那这个工具也有开源可以给大家使用。那他们就去评估这个去重复化的效果，然后发现说它其实有很多的帮助。那第一个帮助是他们发现说，就是如果你的资料是很多重复的，那你再去做训练那个 cross validation， 就是你在做训练资料跟测试资料的分割的时候，很可能会有测试的资料它跟有被包含在训练的资料里面，就可能它一部分是在训练资料里面是一模一样的，那就会影响到模型在之后类推到其他的那个不是在训练资料也不在测试资料里面的资料的那个效度。对，那所以他就发现说你要去重复化之后可以解决这个 train pass overlap 的问题，那就可以达到比较好的比较客观的评估。那第二个原因是他们在这个研究之后发现说，你把资料去重复化，那资料量就变少了，那模型练起来就比较快，就是它可以发现说它其实练得很快，然后它练得很快，然后呢也可以花的更少的时间就完成它的训练，然后呢就达到同样的效果，就同样的准确度。然后呢他们甚至发现说，如果你把资料的重复化拿掉，那它其实比较模型比较不会练过头，然后练到要去会去把训练的资料记住。就如果你是做那个自然语言生成的话，你做太多的资料征服，那它的资料重复率很高，那它可能你电话号码都是一样的，那它就会很容易把电话号码记起来，然后呢导致那个原始资料的隐私被外泄出来。
原来，但是如果你把它就是去重复化，把一些就是电话号码一直重复出现的电话号码或人名啊那些都拿掉，只留下一两笔的话，那就比较不会发生就是模型把你的训练资料记下来，然后呢，就是结果在最后在输出的时候又把你的训练资料吐出来的这样的情况，这是他们发现的第二个原因。那关于他们是怎么去去重复化，那他们就会去找片段的重复，或者是 token 出现的重复的这个频率，或者是去做一些相似度的比对。那如果重复度太高，就会把它去重复化删掉，这样筛选出来。对，那我个人认为，对于他们资料集去重复化，或者是我们更前面讲到资料增幅，我个人的看法是，如果你是一个很大的数据集，那你是去抓别人的大数据集。那你要去，可能可以检查一下它的重复率。那如果有重复的资料，你可以把它删掉，那看会不会提升你模型的表现。但如果是你自己收集的小数据集，那它其实是你自己收的，那你也知道它没什么重复率，那你可以反而可以尝试去增幅它的资料，让它的资料可以更多元一点。然后呢，让你的模型训练的那个 epoch 数，就是循环次数少一点，但是它每一次循环它有更多的资料可以去训练。那这样子也许可以达到更好的效果，但是如果你在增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要把训练集跟测试集分开，那确保说它是不会去做到污染。那不管是你要去增幅，还是要去重复化，那工具多一点总是好，那各种方法都试试看，那也许你就可以找到一个最适合你现在这个专案的方法来处理你的资料。好，那所以今天的这个议程到这边告一段落。就是我们讲的 Snorkel 的介绍，还有 Word 的标记，还有经营的资料集的创建，还有再讲到的资料的增幅，还有资料的去重复化。那就是如果有任何的问题，那希望你可以留言，然后我们可以一起讨论。那就谢谢大家。好，谢谢。那现在 Eason 的部分 ，Hi， 大家看到他吗 ？OK， 好。那就是好，那想请教现场没有人有问题想要请教医生，目前没有。那我想先请教，我看到 Slido 有问题。OK， 那麻烦就是先，您可以荧幕分享吗？我吗？对对对。好，我直接分享。那我先把 Slido 全荧幕。好。就是第一个是讲到说用 weak label 来标记，自动标记完的 data 有什么比较好的方式确定正不正确。那这样子的话，我会建议就是我们通常还会有一个金资料集，就是你通常资料集还是会有一部分是已经标好的，那你可以先用那个已经标好的去试试看你的那些标记函数，看他们涵盖了多少部分，然后也可以看说他们你标好之后它正不正确。这是第一种，就是你用已经有标记的资料先来试跑你的 weak label function。那第二种做法就是你可以人工的去看，就是你可能用那个 Jupyter Notebook 有一些互动的 widget， 那你可以用它们去就快速的扫过所有的资料，然后去检查它到底是不是正确的这样。好，这是第一题的部分。那第二题的部分，他说用规则增加 span 任务的训练资料，但 Storker 可以用简单规则或较复杂的规则。那复杂的都有规则数量，就是简单的规则，就像是你可以用说你的这个自然语言的文本有没有包含特定的字，或者是有没有包含特定的特定的符合特定的正则表达式之类的。那复杂的规则就是你可以训练一个。就是可能训练一个 regression 的模型啊，或者是训练一个分类的模型去做标记，这样甚至你可以套 transformer 之类的模型，但它可能会跑得比较慢，这样就是有各种的方法。那在实务上的话，就是我都会用，反正它会去投票，所以我会多放一点。但是在我电脑速度可以跑比较慢的情，比较可以接受的情况下去跑这样。互动的 widget 有一个就是 Jupyter， 然后 interactive，
widget， 就是有一个套件，它就叫这个，iPy widgets， 这样，那你就可以去看，然后把它贴在共笔，就是它是我个人用起来蛮，就是可以快速点它自己整理出来的资料到底是符不符合分类，因为它可以 drag 一个 bar 这样。好，这是目前 Slido 上讲到的部分。好，谢谢 Eason。那想请教现场还有没有与会者想要问问题？如果都没有的话，因为我们议程到五十分，可是讲者下一场他有一个议程是紧接着，那没有问题，欢迎就是再透过一些医生刚刚提供的联络方式联络他。那我们这边就先谢谢医生，然后请他先去下一场。好，谢谢您，谢谢。那下一场议程十分钟后，十五分钟后开始，然后欢迎再回来我们最后一场议程，谢谢大家。外接吗？对，那用这个。好。因为昨天跟今天的环境有好像有做一些新的设定，所以我们 check 一下比较。对啊。上面一点，可是投影机它比较上面。有安有不启动吗？
上下。
好，大家好，欢迎来到 OpenAI 的最后一场议程。那本议程讲者为王宗业先生，那他是一个 platform 的 software architecture， 主力负责开发 Open Final 的 toolkit， 在深度学习应用软体开发，还有客户支援以及生态系的推广为主。那这个 toolkit 主要为 Intel 的开源，不需要跟我们谈的硬体设备，只要一台笔记本开始。目前有广大的学习社群，已超过300个预训练模型。现在让我们欢迎王宗业先生为我们导览一个初学者怎么可以快速入门 Open Final。喂。哎，好，谢谢主持人的介绍哈。那我是王宗业，对，那很高兴可以来这边跟大家分享这个Open Vino。对，那我想就是说我今天要讨论的主题是就是说用你的笔电也可以做 AI。对，那其实我蛮好奇的，在场的各位就是说有在玩 AI 的，应该说没有在玩 AI 的，请举手。哦 ，OK， 哎，不错，好，那如果有在玩 AI 的人，你觉得说就是做 AI 一定要有一个外接显示卡，哦，就一般的 CPU 是做不到的，哎，觉得做得到的请举手。对，应该是没有嘛。好，那今天就刚好透过这个机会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呢，你如果没有做过 AI。那你会发现说你要去弄个 AI 环境好，来学 AI， 其实对一般的人来讲是非常复杂的。对，好，那我们今天就是说透过这个工具呢，让你可以快速的去玩 AI， 那你不用很复杂的工具，好，就可以很方便的上手。对，那我先来表明一下，虽然我在 Intel 啊，可是我今天没有代表 Intel， 好，你可以看到这个赞助商上面都没有我们了。对，那我去跟不同的单位要过钱啊，对，他要不到，好，所以不在上面。那希望明年看看可不可以有机会要到。好，那我今天就是代表我自己来参加这一个就是分享这样。好，那其实在讲这个齁，我们就是先分享一下。好，其实这台科大我在就是2002年从这边毕业。好，所以我其实还蛮就是来这边上课，我还蛮就是那个感觉很特别这样。对，那其实你可以看到齁，我是2000年就开始在做 Linux Kernel。对，那其实 Open Source 是大概1998年，好，那我是2002年毕业嘛，好，所以那时候你要毕业之前就会想说啊，什么东西很有趣啊，然后比较有产业的需求，好，那时候2000年最热门的就是 Open Source， 然后就是资讯家电，好，那就是现在大家讲的什么 Edge System， 好，那以前叫做什么资讯家电啊，或者是嵌入式系统，对，那2000年的时候，虽然我是念机械系啦，好，那我是念那种那个控制组，好，所以我们其实需要写蛮多程式的，好，那时候我发现说，Linux Kernel 它是有 Open Source 哦，那以前它一开始是它的老师 Linux 老师，好像叫 Tenenbaum 哈，在那个是波兰还是什么地方哦，那个赫尔辛基大学，对，波兰，好，那我那时候就去买那本书，然后我看了 Linux Kernel Source， 我说好神奇哦，怎么跟书上写的都一样这样？对，那时候你就会发现说我学这东西非常有成就感。好，哎，你学的跟你看的都一样，而且你就可以简单的拿几片磁碟片，然后就可以重现那个系统。好，而且其实你在2000年之前呢，你可能在学程式啊 ，open source 非常少。好，所以其实这是一个，我不知道这个时间点很刚好，就是说，哎，我不是一个资讯相关科系，可是我也可以透过说这些 open source 学到很多东西。好，不止 Linux Kernel， 好，那时候我在学校上课有去上什么 compiler 啊，讯号处理啊。你就发现哇，这跟书上写的都一模一样，就很震撼。好，其实我为什么会这么觉得哈？就是说我是念机械的，好，我们念的东西跟做的就完全不一样。对，那个就是落差非常的大。好，那比方说我那时候在学校在电子学实习，好，那跟写程式，发现哇，怎么都跟书上写的一样？你非常的不会说，书上学的东西跟你真的做的东西是完全是两回事。好，对，好。那其实这边我要跟大家分享说哈，那个 Open Source 非常好，好，你可以看到说，哎，我的一路来的工作，好，从第一个工作我是去做那个Linux 的一个 driver 哈，那时候我们做的是以前那个录影系统都是用录影带类比的，好，那2002年那时候就是那时候有911嘛，那时候我还在念书，那有一天晚上在实验室说，哎，奇怪，怎么一台飞机撞到个大楼？那是电影嘛，
对，那后来那是911是真的嘛？对，那从那个时候呢，大家就很注意，很注重这种监控系统。对，那我第一个工作就是去那个监控系统那边去做一个那种就是整套的那个嵌入式系统，可以用 Linux， 然后可以数位化。以前都是录到录影带，然后后来我们都是录到那个什么，就硬碟里面。对，好，那做了很多年之后，2009年那个什么，其实这中间我有做一些 Windows Mobile 啦，那其实 Windows Mobile 跟 Windows CE 我不知道大家还知不知道。对，那如果有一点年纪可能会知道的。对，那其实它有一点那个 open source， 所以那时候做起来也很开心，就是说有 source code， 其实就是那种感觉，就是说你不用再重新发明轮子，好，那很多东西你都可以去参考别人，然后再把你自己的创意加上去，这样，好，那做的就很开心。然后其实我在学校的时候呢，就 Linux 大家比较常那时候比较常见的是那个 x86 嘛，好，就是 Intel 系统这样。好，那后来这种嵌入式系统很红的时候，就是有 MIPS， 好，然后有那个叫做 ARM。对，那这几年我也做了很多 ARM 的东西，这样。好，那2009年就是那个就是 Google 出了 Android 嘛。对，那时候就是沉寂很久的那种Linux 系统，其实在很多奇怪的东西里面都有，比方说机上盒啊，一些网络的 gateway， 我们讲那个去买那个无线 AP。那直到那个2009年，他那个什么就 Android 出来之后呢，他有点就一统天下，就把这种有显示功能的东西，全部都转到 Android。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什么 Android Auto 啊，然后有一些平板啊、POS 啊，好，然后还有一些电视什么的。你现在买一些智慧电视，一打开其实它就是 Android。对，好，那就是这个时候呢，那我就对 ，Android 也是让我又去找到另外一个就是外商的工作这样。好，那其实大概2009吧，还是2007、2008那时候，我想说，我这辈子应该不太可能到 Intel 去工作。好，因为那时候 Intel 他要的是什么？他就是要哈位。好，然后还有你会，大家可能有听过 BIOS， 就是你电脑开机不是有黑黑的画面？对，那些设定那就是 BIOS。对，好，那想说，这两个我都不做，我应该没有机会。好，可是就是因为这个 Android 的智慧型手机呢，好，我到2014年就加入 Intel。对，可是呢，我因为在前一家公司，我去做了就是 Android 手机。好，那台湾呢跟大陆的厂商我都去支援过，我发现台湾一定是做不起来的。好，那再来就是说，我觉得 Intel 也不会成功这样。所以你会发现说，我一去我没有去加入 I 那个手机部门，我去加入 IoT 的部门。对，那 IoT 我一进去的时候其实不叫 IoT 啊。好，那我一进去一看，这东西不是跟我2000年做的东西一样嘛？只是换了个名字这样。好，那其实就 IoT 一直往下做呢。好，那2016年我又开始改变方向了。好，那第一个就是说，在 Open Source 其实IoT 也有很多 Open Source 的东西。好，那2016年呢，因为 Intel 在转型。好，那时候我们公司大概，我记得正职跟非正职人加起来，全世界大概20万人，非常惊人。对，那可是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们那时候手机做不好，听说一年要赔1000多亿这样台币。好，所以就是有要转型，转成一个叫做资料导向啊 ，data centric 资料中心的公司这样。就是说以前 Intel 都在讲说什么地方有计算的，就会有 Intel 的那个 CPU 或者是硬体在哪里，那它要转成是哪边有资料，那你的硬体就在哪里，这就是很 IoT 有没有？因为 IoT 的目标就是要资料在哪里嘛，我就要把它数位化这样。好，那时候就是转型嘛，然后就裁员，然后裁了全世界大概裁了至少 10% 这样。那我想说，那个 Kernel Linux Kernel 做好久，我是不是要想要去做点别的？那刚好就看到这种 AlphaGo 的新闻，我想说我们 AI 好像很有趣。那时候在学校的时候也碰过那种什么类神经网络，那只是那时候觉得这东西能干嘛，加减乘除都做不好。对，后来就是说，我去看 AlphaGo， 然后我想说，好吧，那个 Computer Vision 然后很热门，那我就去挑一些比较复杂的，比方说自然语言处理啊，或者是那种统计啊、machine learning 相关，然后后来才渐渐的做到 computer vision。那你可以发现说，这个时期其实 open source 还是很重要，就 Python， 还有相关的 deep learning 这些 framework。那最后呢，就是说，我们公司也是往这个地方在走嘛，所以2018年之后，我们就出了一个工具包叫做 Open Mino Toolkit。然后它就是，其实大家心里有一个概念，就是说。那个时候我记得有一个新闻很有趣啊，就有一个人说，我愿意花50万，好，你帮我把那个 deep learning 学习的环境架起来，好，那开了50万在 PTT 上面，没有人要接，那后来他好像就是说他公司找了一个
实习生还干嘛的，然后花了15万就做完了这样。对，可是你可以想象的说，可以想象到说，2018年其实你要自己去做一个 AI， 你刚把环境架起来是非常痛苦的。对，好，那其实从2018年到现在呢，经过了4-5年嘛，哈，那我们可以发现说，其实现在 AI 已经不是像一开始2018那时候，大家就觉得好像那种魔鬼终结者 ，AI 你只要讲 AI， 他就什么事情都会做。好，那大家已经渐渐的知道说 ，AI 有什么可以做，有什么不可以做。好吗？可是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好像那个10-20年前哦，你可能要去开个 Word， 打个文字，就是输入做一个文件很复杂。那我现在觉得应该是随便的人，就是高中生或者是国中生，其实你电脑打开，好，你可能一个记事本，好，那一个 Word， 你要做个 PowerPoint， 其实都很容易。好，那我相信 AI 呢，在2018年很难。再过几年之后，其实它也会像一个 Word 或 PowerPoint 一样，其实你不用太在意说下面是什么东西，你就是拿来用这样。好，那我们也是往这个方向，其实整个科技就是越来越好，越来越用。好，你不用去太知道太底层的东西。好，那这个是一个方向。那我相信 Open Source 可以让这个是一个可以达到的目的。好，因为我其实很多科技大厂他在做一些东西，他根本不考虑消费者。对，那真的使用者，那你要达到那个目标呢，你一定要透过 open source， 好，一定要透过 community 才可以达到那个目标。好，那像我们这最近也是说，除了大学，好像我们7月初还有上前几天，我们也去那个就是惠文高中在台中，好，那我们有把这些课程呢就是推给这些高中生。好，那其实全台湾的那个高中老师大概有就是近百人，你都来上过一些 open mio 相关的课程。好，所以呢。讲了这么多哈，那我今天的目标是什么哈？就是说我想要让大家知道说，什么是 Open Mino？ 我今天不会讲太细节哈，因为 Open Mino 很多，可是大家不要担心我在最后面呢会有一些大放送哈。你如果想要深度去学习，有很多学习资源。好，那你学会之后呢？好，我们希望就是说你用它，好，你不会 AI 没关系，你可以用它来学 AI。好，那再把你学的东西贡献给 Community。好，那这样子整个我们台湾的产业呢，或是应该整个台湾的社会，大家对 AI 就是随手拈来就可以做了。好，那整个社会在 AI 的方面就会做得更好。这样。好，那就是说这个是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部分哈。那第一个什么是 Open Mino？ 对，那我让大家有个概念哈。其实过去这几年我收集了很多东西。好，那其实有些东西我觉得理所当然。好，那当我去研究所、大学，好，那跟高中老师、高中学生分享，我才会发现说，其实这个不理所当然的。对，其实我像我去那个去年我有去某间高中，那我跟同学说，请你按一下你的那个Windows 系统的开始功能表，然后就有人在那边呆住了，问我说什么是开始功能表？对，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哈，就是说有些东西你觉得理所当然，可是。其实很多事情不是理所当然的。好，所以我会在第一个部分跟大家说，什么是 Open Mino， 让大家知道把一些迷思去掉。那你真的在用它的时候呢，你才不会把它用错地方。好，那虽然你知道了之后呢，那我就会给大家一个简单的概念哈，为什么这个东西很好用？你就算不懂 AI， 好，你只要会一点 Python， 好，那你可能就是十几行 code 就可以做一些简单的 AI 应用。好，那更进一步就是说，你想要你已经很熟 AI 了，可是你觉得怎么可能用笔电就可以做 AI？或者是说，什么样的方式？好，就算高中生、国中生过来，他把这些都兜一兜，也可以做一些 AI 的应用。好，那你就可以在这个Open Mino Toolkit 的 demo 这边找到更多东西。那对最后面这个安装，我可能就会跳过了。其实很简单，我想在场的各位应该都安装过很多软体。好，那你就一直下一步、下一步就好了。好，这是安装的步骤。好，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什么是 Open Mino Toolkit？ 好，那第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一直在讲说 AI 的时候呢，其实大家都很长的时间在讨论说，我要训练一个 AI 模型。好，那这在2018年的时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好，训练哈跟这个 Open Mino 它强调的推论，它们的差别是什么？好，你今天如果你要训练一个 AI 模型，那 AI 模型其实大家常讲的就是深度那个类神经网络嘛 ，DNN， 它就是一些那个神经元这样把它串起来，然后很多层叫 DNN。那你就给他说，我今天这个模型呢可以做影像辨识，那你就给他100万张照片，好，你把模型喂给他，照片喂给这个模型，比方说你喂了脚踏车，然后这个模型说，我算了之后呢，我觉得它是草莓，这是错的嘛，那你就会有一个叫做 error function 的东西。
哦，它可以去修正你这个模型里面的那个权重值，这样。好，那接下来它可能训练的大概就是可能100万次好了。好，你真的把脚踏车丢进来，它就说，哎，我是一台脚踏车。好，这是一个训练的过程。那这个过程呢，就像我们所认知的，哦，你会需要一个很强大的计算资源，哦，因为你要算几百万次，哦，那资料量很大。好，那其实你也可以用一般的资源啊，可是你可能要训练一个月，那你计算能力很强，你可能一个小时就训完。好，那你就会跟人家有落差，好，人家一个小时就知道结果，你要一个月才知道结果。好，那你今天训完之后呢，我这个 model 训完就是要拿来用啊。好，我希望我把这个模型放在那个十字路口上。好，那我想要监测说，哎，这台车过来是摩托车、汽车还是脚踏车？好，那如果我希望说，哎，如果脚踏车过来的时候呢，哎，这边可能是一个特别闸门，我要把这个闸门打开。好，你这个模型叫这个功能说，哎，我可以判断说这个过来的东西是汽车还是脚踏车嘛？好，好，所以呢，它这个过来的脚踏车呢，一定是跟你训练的不一样，可是你这个模型还是要能判断。那我们就是把训练的过程呢，它的那个权重跟那个 bias 呢，把它固定下来了。好，这个模型有辨识脚踏车的能力。好，那这个叫固定度。那我就只做推论这件事情。好，所以它相对应的来讲，就是说，它的运算资源就不用这么高。好，可是呢，你要怎么把这个东西放到你的那个马路上去？好，这个就是一个很困难的地方。好，那我们大概就是从这边可以知道，好，你训练你要把模型里面的权重跟偏置值，好，一直调整到它可以认识脚踏车。那你调整完固定之后呢，你就把它可以拿来用来做推论。好，可是这两个过程是一样的，好，表面上是一样的，好，可是底层有一些小差异啊，哈，它可能需要一些记忆体啊，然后有一些空间是不太一样，好，可是他们做这种计算的过程是一样的，这样。OK， 那我们再往下看哈，对，那这个是我最常被遇到问到的问题哈，其实我常常去不同的地方，那可能讲一个小时，然后大家还是听不懂OpenMeo 到底是什么。好，那这边呢，我们从左边来看哈，就是说你今天你可以拿任何一个深度学习的训练的框架，好，就常见的TensorFlow Keras 或是 PyTorch， 然后你可以透过这个 OpenMeo 这个工具，好，它可以把你的模型呢，好，最佳化，好，就像我们把 C code 会 compile 成一个中介码，好，然后它把它变成一个中介码，好，然后呢，再透过这个 CPU 的 plugin 呢，把它弄成机器码，好，弄在不同的硬体上。好，所以它能做什么？它就是把你这个框架的模型呢，训练好的模型最佳化之后呢 ，run 在这些不同的硬体上。好，那其实呢，如果你今天你很熟Keras 或很熟 PyTorch， 好，那你在训练的时候，你这个机器没有装 GPU 卡，其实它还是可以跑嘛。好，那它也可以跑到 Intel CPU 上。然后它跟你透过 OpenMeo 的差异在哪里？就像我们这边所讲的哈，如果你使用OpenMeo 的话，好，你不只可以 run 在 CPU。也可以弄在Intel 的CPU， 其实我们用 CPU 会误导，我把它说 Intel 这个呢叫做处理器，好，那这个处理器里面有 CPU， 然后它也有内建的 GPU， 好，所以你弄在 Intel 处理器，你如果用一般的框架的话，你只能弄在这个处理器的 CPU 上面，好 ，OK， 好，那如果你用了这个 OpenMeo 之后呢，你除了处理器里面的 CPU， 还可以弄在处理器的 GPU， 好，那 Intel 还有出外接的加速器，你也可以弄在 Intel 的 VPU 上面。哦，好，那假设说我先不管说我可不可以 run 在 GPU 或 VPU， 我都 run 在 Intel CPU 上会怎么样？好，你如果没有用的话，它的效能就是一般的效能。那你用了 OpenMeo 效能就变快了。好，那我们的实验结果一般都是两倍到四倍以上的效能的提升这样子。好，所以 OpenMeo 是一个什么东西？是一个加速深度学习模型推论的工具包。好，你有用跟没用，就是效能不一样。好，而且呢，你买的处理器里面呢，都有 GPU， 好，那你用这些TensorFlow PyTorch， 你是用不到 GPU 的。你用了 OpenMeo 呢，你要用 GPU 就很方便。你只要在你的那个 API 上面说，哎，我要用 GPU， 丢个字串给他，他就 run 在 GPU 了。OK， 好，那这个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呢，我们再来讲一下哈 ，OpenMeo 它怎么做的哈？它就是说，哎，你把你训练好的模型。好，那它可以经过我们一个核心的工具，叫做 Model Optimizer， 好，它把它转成中介档。好，那这个中介档为什么叫这样子呢？因为每个不同的硬体呢，它们里面的机器码都是不一样的。好，所以它很像那种Java 的 bytecode 或者是 Python 这种 interpreter。好，它要把它转成这种这个 interpreter 读得懂的格式。好，它就是中介档。
然后呢，你再丢给 OpenMINO 这些不同的 plugin， 把它转成相对应的机器码，它就可以很快的，就是 run 在这些不同的那个加速器硬体上。哦，所以你这个把它就是 compile 成不同的硬体可以 run 的 code 呢，它叫做 OpenMINO runtime 这样子。哦，那就是这个是我们刚刚提到说，你直接用PyTorch 去 run 在 Intel 的 CPU， 或者是用 OpenMINO run 在 Intel 的 CPU， 哦，它就是因为有这个 OpenMINO runtime， 哦，所以它可以让它速度变快。哦，那我们再回到就是说你可能2018年，你需要先把你的 deep learning 模型 train 出来，你才可以做 AI 嘛。好，那 OpenMINO 现在呢，这个是2018年的情况，就在左边这边训练好的模型。好，那现在其实OpenMINO 里面呢，就是每一季都在增加很多模型，它已经有 support 就是将近300多个已经 train 好的模型。好，那从什么呢？这边你那边看到的是影像，我这边忘了放，就是说你声音进来也可以，你文字进来也可以。好，那你的输出是影像，你也可以输出是声音，也可以输出是文字。好，那声音就是像我们对话机器人嘛，你可以对这个笔电讲话，然后它会把你的声音变成文字，然后你再经过那个语言模型，我们常见的 BERT 去做一些文字的处理。好，那你再可以把这个处理完的文字呢，好，变成声音。好，我举个例子，我们之前有做一个中文的对话机器人，就是说你问他说，大麦克多少钱？好，那我就把麦当劳菜单呢丢给 BERT 去读一下，然后你就那个语音辨识呢，就会把大麦克多少钱变成文字丢给 BERT， 那 BERT 他读过麦当劳菜单，他就跟你说，哦，麦当劳这个大麦克是72元，他变成文字72元。好，然后呢，他再把72元变成声音讲出来，这样。好，所以 OpenMINO 这些是都可以做的。OK， 好，那我们再往后看哈。对，那我们大概有一点概念之后呢，接下来我被最常被问到的问题就是说，好吧， OpenMINO 要不要钱哈？那其实 OpenMINO 呢，在它的名字里面呢，就有一个 Open 这个字，它就 Open Source， 然后这是它 OpenMINO 的 GitHub 哈。其实你只要用 Google 你就 GitHub 嘛 ，OpenMINO Toolkit 就会找到这边的。好，那其实 OpenMINO Toolkit 下面有二三十个不同的 repository 啊。好，那像我刚刚提到的270个 demo 也是这个 OpenMINO Toolkit 的一部分。它其实不只包含inference 啊，它还有那个就是资料标记啊、全景相关的。好，所以在这边呢，你就可以把你那个想要改的 code 呢，就可以 commit 上去了。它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好，那这个是我想要的终极目标啦，就是大家可以用。好，那其实你也可以 commit 在这边，那全世界的人都可以用到你的那个，就是你的贡献这样子。OK， 好，那有了这个GitHub 之后呢，其实另外一个重要的地方就是你要有人地方可以问问题。好，那你只要在 Google 就 OpenMINO Toolkit Forum， 你就可以问问题。好，那这个是一个24小时运作的那个 Forum。好，因为我们全世界都有不同的 support 的那个人在那边，好，所以24小时都会有人回应这样。好，好，那这边是就是给大家一个 OpenMINO 的概念，好，就是说它是一个最佳化工具这样，然后有很多既有的 AI model， 好，你马上就可以拿来用，可以在你的笔电上学习一些 AI。好，那接下来给大家一个概念，好，这东西它要怎么用？好，那其实你要使用 OpenMINO， 它很简单，就三个步骤。好，模型建置。好，你以前要train model， 现在不用了。好，你就去那个open model rule。好，那将近300个 model 就拿来用。好，那再来就是刚刚讲的，你要把模型转成那个中介格式嘛。好，那再来就是你要去 run 它在不同硬体上，用 OpenMINO runtime。好，就三个步骤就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哈，就是我们 open model rule 呢，它有200就是将近300个 model， 所以我们有一个工具程式叫做 OMD download。你只要跟他说，我要做一个影像辨识的 model， 叫做 MobileNet V2。好，他就把它下载下来。就是你已经 train 好了。好，那第二步呢，你就用那个 OMD converter， 那你用一样的名字。好，那我就可以把它转成我们那个叫 IR 格式，好，就中介格式这样。好，那这个时候你还可以同时指定说你的那个资料的格式是32位元浮点还是16位元浮点。好，这样就把第二步做完了。那第三步呢，好，这边大概有20几行的那个 Python code。好，那这个 Python code 在做什么？它就是把 OpenMINO 的那个核心把它就是创建出来之后呢，他把这照片读进来，好，然后去执行这个刚刚的这个 MobileNet V2 的 inference， 好，然后呢，他就会输出结果。然后输出什么东西？他会输出，第一个是他的在 image 内1000个类别的是哪一个类别？然后他后面会输出说这个类别它的信心度是多少？好，所以他比方说他类别51，他的信心度12是最高嘛？
好，那你无一如果去对应到 ImageNet， 它就是一个敞篷车这样。好，他觉得这台照片是一台敞篷车，好，他就已经做完 AI 了。好，那这个是一个最简单，就是三个步骤。好，你两个躺面，21行扣。好，那我们快速看一下哈，它这个扣里面它用了那个OpenCV 嘛，然后 NumPy， 然后 OpenMino 一些标准元件哈，全因为你照片进来，你可能这个模型它需要的是2224，好，那它可能是1000×1000，那你要 resize， 好，那有一些核心的部分，那你去 instance 一下这个扣，好，那再来就是用 code 的那个 remodel 的这个方法去把 model 读进来，然后用 OpenCV 把照片读进来，好，那因为你 model 它要有一个 batch。好，一般我们就是那个宽度高度嘛，然后跟 RGB， 好，资料格式是这样。那可是你 Deep Learning Model 它多一个 Batch 在前面，好，所以它就用个 NP Extend， 好，去把它前面加一个。好，那你把它的那个一些前处理的参数把它弄完之后呢，好，你要 Compile Model， 好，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 OpenMino Runtime， 它要把这个跟机器无关的中介嘛，好，透过这个 Compile 动作呢，好，根据你指定的硬体，好，这边是 CPU。去把它转成机器码，好，你可以把它改成 GPU， 好，就可以弄在我们处理器里面的内建 GPU 里，好，你把它改成那个 VPU， 它就弄在 VPU， 好，非常的方便。好，那你 model 已经转成机器码之后，怎么去执行它？你就 call 一个 infer request， 好，它就会 run 出来了。好，那你再把那个它的输出结果去 parsing， 好，它这边就是排序嘛，哈，去排出那个最大值，好，就是 confidence 这边最高的。好，那你就可以看像436，它也觉得它是一台车啊。哦，所以前几个类别这个模型还蛮准的啊，就是这是某一种车这样子。好，那这三个步骤呢，就可以让你很快速的去开始学习 AI。好，你不是说只看到这个书说影像辨识，影像辨识，那我还要烦恼要花个50万去加环境吗？哦，很麻烦。那我加完环境之后怎么兜出这个程式？好，你还要先学一下 Python， 学一下写一下 TensorFlow 什么的。那你要去收集资料，你要 train， 你可能就两个月过去了。哦，那你把这个 OpenMino 装完跟做完这些事情，你可能两个小时就做完了，而且你笔电已经有了，好，或桌机已经有了，好，你不需要花额外的钱，很快速的就可以开始去做你的 AI 的一些实验这样子。好，那最后这边就是说跟大家分享一下哦，刚刚那个看起来很简单，那其实 OpenMino 的 OpenModel 那个路里面有很多的 demo。好，那比方说这个是一个那个马路的那个 demo 嘛，哦，然后像这种就是文字辨识。好，那这个是我们就是大陆的同事哈，他在那个 Pedal， 然后用语音辨识，然后这个是大脑的那个 brain tumor， 那个叫做大脑肿瘤，然后还有 human pose 这样。好，那这边要跟大家讲，就是说OpenMino 不是只有在 Windows 可以跑，因为它 Open Source， Linux 跟 Mac 都可以。对，那 Mac M1 不行啊，因为它不是 Intel CPU 这样。OK， 好，那它可以 support Python 啊。